不管高雄市长韩国瑜走到哪，身边时常看得到亲信黄文才，两人交情不言可喻。但韩国瑜深陷婚外情风暴，外界解读是冲着李嘉芬而来。斗李嘉芬集团，黄文才应该是里应外合的角色。如果他们这一次没有斗李嘉芬成功的话，黄文才会走。黄光芹直接点名黄文才就是风暴幕后藏镜人之一，前立委赖坤成更加码爆料：打麻将啦、喝酒啦，就都会混在一起。所以李嘉芬一直对黄文才有很多意见，一直认为说黄文才带坏了韩国瑜。黄文才跟李嘉芬两人恩怨早就是公开的秘密，毕竟就连婚外情风波女主角王小姐也是黄文才牵线。赖坤成再点出闹翻关键点：当上这个市长的时候，他应该最起码也有一个这个局处首长可以当啊。到轮船公司去，就是让他没有办法去参与这个核心。对的，相信说李嘉芬对韩国瑜的这个影响力这个是远超过我们可以想象的。我们不知道人与人之间是不是有矛盾，是不是有重伤或怎么样。一边是太太，一边是心腹，韩国瑜只能4两拨千斤。但不止黄文才被点名和李嘉芬不合的，还有他。过去韩国瑜选市长，许淑华扮演关键辅选大将，但6月1号韩国瑜凯道大造势，却不见许淑华身影。外传就是因为和李嘉芬关系生变，一直都不错啊，对啊，我们很少会去提到其他人的事情。当事人博士传闻，现在韩国瑜不只要忙着替婚外情风暴灭火，现在身边亲信和太太之间又被爆出斗争戏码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3立新闻黄大福周凯台北报道。